外佣在香港会怎样消磨假日呢？我们发现多名外佣在商场被捞。元朗这间出售印尼和菲律宾家乡食品的小型超级市场里面，有多个疑似外佣为货品上架，以致任职收银员，他们通通着上整齐制服。同一商场亦都有多间出售印尼和菲律宾等产品的店铺，而铜锣湾这个商场逢星期六晚就有货物由外地运到去店铺，一个个包裹放晒在走廊。这个时间商场大部分店铺都已经关门，但就有外佣特登来到这里执拾，他们原来是为了星期日开铺做准备。店铺出售各式各样的家乡食品、头巾和日常用品等，也都有不少外佣在这里打等，生意畅旺。记者观察一个下午，每间店铺差不多可以赚到五六百元。记者追踪其中一位在商场做收银员的外佣，发现他在商场关门之后就急步搭巴士返回去中环半山区的住宅，落车之后更加急住过马路返屋企交人。连日追踪之下，发现他每日除了会带雇主的仔去快餐店照顾他的起居饮食，也都会带他去附近学校返学。入境处在星期日采取行动，在这个商场拉了一个外佣，涉嫌违反逗留条件，在香港做兼职。发言人说，一向重视打击非法劳工活动，而根据入境条例，相关最高刑罚是罚款50,000元和入狱2年。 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。